哎呀，睡得迷迷糊糊的，我说怎么这么热？看我满头大汗了，看到没有？一直在冒汗。刚才看了下这个温度表，原来升到了40度。看，现在升到了整整40度，这不妥妥的高温预警吗？哇，这个风，昨天晚上明明已经停了，这风啊，想不到今天刮的比昨天还要大。我昨天还说晚上停风了，今天就可以出发了，不会再刮风了。判断失误啊！而且我在这一块只能找到这个地方露营，其他地方都没有。要么这是国道，总不能在国道露营是吧？我现在也没法移地方，风这么大，不停的在晃，不停的在晃。大雪出来玩了，看，风大不回去。我看得出太阳了，才把它那个窝，你看，这窝被吹走了，回去啊！我看得出太阳了，才把它的窝拿出来的啊，睡在里面舒服点。回去吧，回去。外面实在太大风了，这个窗子被我关上了，但是车子还在不停的晃动。这几天怎么搞的？这风越刮越大了。要是连续几天都刮这大风的话，那就难搞了，走不了，只能在这个地方待着。主要是补给没有了，我现在补给都用完了，还有那个水也没有了，怎么都得去买点水回来，不然的话饭都做不了。今天晚上不知道还会不会像昨天晚上那样子啊？晚上就风停，这样子的话我才能去把补给买回来。没办法，只能在这个车子里面等着看了，随机应变。这个踏雪，我怀疑它是不是猎狗的基因啊？你看，它拼命的挖那里，挖的还挺快的，一下子被它刨出个坑来了。你在搞什么啊？把蹄子搞了这么多泥巴，无聊是吧？在那里玩，风这么大还在那里挖，是不是在热身了？昨晚还剩下一点点水，刚好够我煮个泡面吃，先吃个面。这下水真的是彻底用完了，洗锅的水都没有了。哎呀，真是！我现在午饭也吃了，外面还是狂风呼呼呼的啊。踏雪也吃了点面，但是它如果跑出它的那个窝的话，那个窝有时候就被那个风吹走，太大风了。它现在睡在那个窝里面啊，有那个重量压着，不会被吹跑的。今天晚上也不知道怎么搞，只能见机行事了，随机应变。我现在已经调转那个方向了啊，风是从那边吹过来的。昨天晚上我那个门是对着那边的，现在门对着这边。今天晚上如果还刮风的话，再生炉子取暖的话，那个烟囱在这边嘛，那个风从这边吹过来也不行，还得重新再调转这个方向。哇！喂。下午的时候在小黄车里面睡了个午觉，剪剪视频，时间就过去了。现在已经是晚上的6点半了。今天的运气没有昨天好，昨天这个时候已经停风了，但是现在外面还在时不时的刮着，只不过说没有白天的时候刮的这么大风了。今天我想我得冒个险了，骑车出去买点补给回来先，不然的话你饭都吃不了，水没有了，最重要的一点，时不时的刮着啊。赶紧去买东西，赶紧回来啊！出去
去买东西了，还是把大水给锁着了。好了，你就在这里看家啊。来回10几公里呢，还在刮着风，还不知道能不能买得到补给。而且刚好在国道上找到这个地方露营啊，也没有找到更合适的地方露营，也不知道这2天会刮这么大风。快去快回吧。到这里找到一家，这里没菜卖哦，没有菜。这个乡镇是很小的，就买到这一带没有菜卖啊，水也接了，特别小啊，就看到一家商店开门了，没有菜卖的。哎，回去了。回来了，没买到菜。这边是个小乡镇来的，可能是白天有人摆摊卖菜的，晚上基本上是没人卖菜的，然后商店也没有卖菜的。就买到了这一包玉米饼了，1块钱一个，一袋10个。我在路上吃了2个小的，挺饿的，有点硬啊。等下我把它烤热来吃吧，用这个取暖炉来烤热来吃。水也接到了，不用担心了。面那些我倒是不用买，因为我还有面，那个江西米粉也还有一些，所以说就买这个吧。因为天天吃面也吃腻了，今天晚上就不吃面了，明天再吃吧。这个水流来煮面，我先把炉子升起来，外面风又大又冷。刚才出去的时候还扎这件厚衣服穿在里面，不然太冷了。今晚风大，进风口得拉管子。行了。外面特别冷啊，就等着它升温了。我已经把小房车重新调转了方向了，把这个门口对着风吹过来的方向，风从那边吹过来的。因为这边是排烟孔，排烟孔的话不能被风吹啊，进烟孔的话风吹过来没事。现在外面的气温是零下2度啊，挂在这里看看等一下涨了多少度。现在这里面就非常舒服了，刚才我就把里面那件衣服给脱掉了，就等着升温了。我今天是真的不想再吃面了，吃了几餐面了。今天中午也是吃面，而且不耐饱，刚才在外面迫不及待的吃了2个那个玉米饼，硬邦邦的，而且还冻，就这样子的，黄黄的。拿到我这个取暖炉上面来烙一烙吧。刚才我已经把它洗干净了那个碟子，温度已经起来了，直接放上去。虽然在户外遭遇这个大风是吧，但小房车始终还是最好的这个避难场所，又能够避风，又能够取暖，在这里面烧着炉子特别舒服。给它翻个面，哇，烙一下马上就有颜色了，看看，闻起来还挺香的。哇，还挺烫的。闻起来挺香的，尝一尝，有那个玉米面的味道。这热的吃比那个冷的吃好吃的太多了。今天晚上狗子还是吃那个火腿肠啊，还有火腿肠呢。我的晚饭就吃这个。这里面好像个蛋糕一样，松松软软的。还不是说这样热的吃还可以啊，烙一下很香。哎呀，希望明天不要再刮风了。再刮风一直待在这个地方也不是办法，因为这个地方网络不是很稳定啊。我传视频要传很久。是吧？哎呀，
睡得迷迷糊糊的，我说怎么这么热？看我满头大汗了，看到没有？一直在冒汗。刚才看了一下这个温度表，原来升到了40度。现在已经是凌晨了，快4点钟了。我现在不敢一下子打开外面，我怕外面太冷了，我一下子太热，等下感冒啊。看，现在升到了整整40度，这不妥妥的高温预警吗？你看这温度多高，湿一下，马上就干了。这里也是距离的，我从来没有碰到过这个区域的，而且这里还有管子顶住。不过为了安全起见，下次还得搞个什么东西往这里挡一挡。去年用了一个冬天也没被烫到过，反正。不知道看不看得清我脸上的汗了，好像夏天一样，冒冒汗。你看外面现在的温度是零下2度，我小房车里面40度啊，直接就被热醒了。我睡前我说我明明调好了25、6度的样子啊，它不会变的。外面那个进风口那里调好那个小孔啊，然后我就穿了一件羽绒服盖着睡袋这样子睡，结果大汗淋漓啊。原因我感觉应该是在这个进风口啊，我这进风口这里也没有脱落，这个上面也是密封的。我看看外面什么情况啊。哇，特别渴。我就说嘛，我说怎么会这么热？原来是我调进风口那个温度的那个盖子，它已经掉到地上了。可能是晚上的时候风太大嘛，我把这个进风口的管子对着这边，风是从那边个方向吹过来的，掉到下面去了。然后进风口就掉了之后，这个氧气全部进来了，它那温度就升高了。现在还有点微风，睡觉的时候风还挺大的。哦，我睡的时候这个管子有点斜。它没有直直的往上，而且风又大，就直接吹下去了。原因就是这个原因。哎呀，真是，谁能想到大冬天啊，在北方这边啊，零下2度的气温，竟然被热醒了。所以之前评论区总是有些网友说担心我在北方怕被冻坏啊，现在我不是怕被冻啊，我是怕被热醒。我先去捡那个盖子先，对，先把盖子盖上。哎，还是得穿个羽绒服出去。好，我就把这根管子竖直了，盖子也盖上去了，而且盖子我是完全密封的，等下温度慢慢的就会降下来了。现在温度降回了26度，很舒适了。我都没睡够呢，很困了。刚才坐在这里开着门缝要休息了一下，我接着睡了，不敢再穿这羽绒服了。现在已经很舒适了，只能说这个取暖效果太强了，一不留神就被热醒，真是。我继续睡了，很困了。明天见了，明天见。